还有半个半个萝卜，还有我。
爱伤人，每一个人的过程，你总是说要见情人，却有个防备的灵魂，喝一口能够让你见面几分，谁让你真的就让你消失，哭一场是否真的可以眨亮眼睛，输在了寂寞的人对待自己真残忍，喝一口也是欢喜醉几分，谁让你真的都老师都一张的好了，随便啦。